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啊？解决那个喉咙的痒，总要咳嗽。那个火箭往上的是根，往上的时候，就相当于人张着嘴巴啊，迎着冷空气往上啊，就早上那个发射卫星的，要发射火箭的事情啊，发射火箭的事情，往上冲的时候就相当张着嘴巴，吸了冷空气进去啊，相当吸了冷空气进去啊，现在冷空气进去。你说原来是发射火箭的信息。原来是发射火箭的信息。原来是发射火箭的信息。现在头里好一点嘛？刚才的那个。还是有点懵，刚才有点疼，现在蒙蒙的。对。走或者慢慢。这信息就往下退了信息就往下退了，信息就往下逐渐退走了。然后刚才我说那个咳嗽冷空气灌进去就像张着嘴巴往上的时候，往上推到大气层里去的，往上没到大气层就往空气当中往上去的时候，冷的那种感觉是那个信息是那个信息这是大概刚发射了没多久这可能1个小时以内的事吧好，就这样好。